做的时候，最主要的工程是把屋瓦都拆下来之后，把梁重新盖换的换过之后，再重新把瓦放回去，然后把里头的隔间稍微重新做改变。那其实包括那个门也是原来的门，门跟窗都是原来的门跟窗，然后我们最后只是重新油漆过而已。那所以我们也是尽量把这个已经60年的建物把它保留下来。那你会看到那个屋啊，就是上个月台风造成的影响，我们最近找人来准备要来把它修理回来。好，那我来让各位看一下证据，天主堂的证据。要过去吗？对。我们来再跟他走一下，看一下。天主堂的证据就在这里。哦。那个教室后面有一个长椅。这个是当初他们在宣教的时候用的那个椅子，长椅。那刚好还有两个保留下来，所以我们也把它保留下来。其实当初这个用的都是还蛮不错的，蛮不错的木头。据说当初圣母玛利亚就是门对面那一面墙，门打开对过去的那面墙的墙上。所以那像已经不在了。不在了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哦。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介绍的那个用竹子去搭建的屋子，竹子搭建的屋子。那原本这里是本来就是一块空地，一块空地。那我们那个时候就是办了两个梯次的工作假期，运用两个礼拜六跟礼拜天，然后去把这个屋子搭建起来。中间还有师傅来做是比较上面的屋顶的部分，因为那个比较高比较危险，我们不大敢让大家来试做那个部分。不过其实那个参加的学员里头有很多人，他们都是这个专门来学这个技术的，所以他们其实师傅在上面做的时候，他们也都上去帮忙，那其实原本这样的屋子是连那个固定的部分都是用竹子，可是现在那个竹子或藤的部分取得比较难，所以我们后来就是选择还是用那个比较现代的元素去处理。但是现在它就变成是一个我们还蛮重要的活动空间。然后这一边的话，各位看到了这一个矮墙啊，这个事实上是我们在这里里山署成立之后，才透过办工作假期暖石堆砌之后，暖石田埂之后，我们才堆起来的一个那个田埂。所以其实这个你会看到，其实如果各位去看的话，可以看到那个石头都可以看到新跟旧的差异。据说你会看到榕树底下那个青苔长得比较多，其实那一段是第一年砌的，第二年砌的是这一段，然后第三年我们从那边延伸过去到那个边墙，那是第三年。我们其实三年才筑了一个大概20公分的墙，但其实你如果这个墙的技术够好的话，其实它可以用很久。那你看到，其实你从侧边看的话，你会看到整个墙在砌座上面的话，它其实是有一个斜度的。你看到它有一个斜度，那这个斜度可以让它维持很稳定，然后其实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，就是我们那个时候在跟师傅讲，师傅教怎么样做砌石，什么是标准的，什么是不合格的时候，他会拿着一根粉笔，然后就在上面说啊，这个不行，打叉叉，要拆掉重做。好，那他有一个原则就是，你每一个石头跟它旁边的石头都要有接触到，这样子它才可以明显的咬在一起，然后不会跑出来，所以你可以仔细看一下，每一个石头旁边1、2、3、4、5这五颗都会跟这颗有接触，或者是这一颗跟旁边的这六颗石头都要有接触，但你在这里头也可以找到有不合格的地方，你们要不要挑战一下？是完全都没有，一点都没有接触到的那种，就叫不合格。那种就是会被抽起来的，抽掉了。你那颗石头跟你相邻的旁边那颗石头应该要碰到，但是没碰到的，那就是不合格。是，这碰到什么？没抽到，可以。这东西有，它里头有碰到。它里头有碰到。找找看。有好像有比较严格，1:6，一定要1:6。通常都是1:6。
阿英阿姨说可以的。好 ，OK。有找到吗？有没有找到不合格的？你都站在这边，应该是在做事情。很明显啊，很明显，很明显，那可能就在这种。很明显，我人都站在这边了。我来这边看。这个，有找到吗？有一个真的没有接触到。这个，是那一颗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是那里没错，但是不是那一颗。那一颗。那一颗吗？上面那一颗。那颗，对。那颗吗？那颗吗？这颗。那颗。不是。那一颗是中心，来你看一下哦，这一颗是中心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这已经是最大的极限了，就是你跟它接触了不能少于五，多于七，八颗的话就不行，不合格了。但是它有一个三四五六七，七颗是可以的，但是有一颗跟它没有完全接触，没有碰在一起。哦，左边那一颗吧，有没有发现？这颗啊，对。因为真的你在搬的时候就会知道那个难度很高，因为每一个石头都有将近20公斤重，大一点的像这个有25-30公斤重，像这个可能有接近40公斤重，有的石头你是要靠两个人用那个类似像板那个扁担一样的东西来挑，然后上去了之后还发现糟糕，角度不对。我们那个时候请师傅来砌的时候，那个师傅很厉害，他可以这边有一堆石头，然后看一下那个缝，然后就跟瞄一眼看一看说一点，他说那一颗，然后我们搬上去说没哈，你讲方向唔对，再调一个角度之后就 OK 了，调个角度之后就 OK 了，所以像他们那种老师傅啊，就会很省力，因为他们很清楚那一颗上来什么角度，所以他们一次就可以到位。可是我们这些新手在那个时候在搬的时候，就是搬上去，北哈，再换一颗，北哈，再换一颗，那北哈。你最怕的是那一颗石头30公斤重，3、6、9、90公斤就刚好搬了。对，你就这样搬三次，然后搬30公斤在这里，你第二啊换一个角度，再换一个角度，所以你知道那个真的是很适合减肥的活动。真的是这样子哈，这个就是那个卵石田埂。那我们也真的去实做之后，就发觉真的这里头有一些技术在。所以它完全不需要什么，反正就是靠那个接触面，然后去巩固。好，顺便讲一下，砌石有两种，一种叫湿砌法，湿地的那个湿，打灭湿。湿砌法就是你要填水泥的，譬如说下面的嘉埔国小，他们的外墙现在在做的那个有没有装置的？那个是湿砌法，湿砌法的技术不高，因为它后来都是靠水泥去咬合。但是湿砌法有一个很重要的是，因为你要靠那个水泥来咬合，所以你靠外的面是要比较尖的。但是像这种干砌法，你靠的是石头跟石头之间的力量去碰在一起的，你完全不用水泥的，你反而粗的面要朝外，它才能够粘得住。像这样子是完全不用其他的水泥什么的没有，就是靠石头自己的力量去把它弄起来。所以像这样子的坏掉了也可以再。你只要知道怎么堆，就可以把它修复回来。那目前都还是找特别就是等于说师傅做，而不是农民自己去。其实在地的农民多多少少会，但是就是那个精细度，就是精细度。其实譬如说这个是师傅指导我们做的，你会看到做起来蛮直的。你可以去，其实像我们后面后墙也有一个卵石砌的那个田埂，但是你去看就会发觉那一块跟这一块差很多，因为那个就是凹凸不平，但是这个其实你仔细看到切面是平的。然后我们堆的不好，我们想放弃的时候，他说别塞，我记得哎，那我做到鬼别塞，然后我们被他要求，然后他那个时候他已经80几岁了，他有一些石头都还是自己下来搬。我们后来不敢搬的原因也是因为他已经80几岁了。我们不想再让他这样劳累啊！真的叫他来说，你出嘴的，但是他还是会忍不住下来搬。所以其实我们也有点担心，这个技术也会慢慢的变断层。OK， 好，我们再往上。